电动车骑着好好的，突然间就是来了这种声音，像刹车一样就停下来了。前2天发的视频，大多数评论区朋友们说的是这个是控制器的问题。我跟大家说，这个控制器没有问题，已经检查过了，没有任何问题。这个象限什么地方都没有问题。最后检查了电机的护耳也是没有问题的，转动这个电机这个护耳3个护耳也都是正常的。控制室这边检查没有发现什么问题，最后把这个防盗器上的插头拔掉试了一下，还是没有解决这个问题。出现这种问题是电动车骑行正常的情况下，突然间像刹车一样的这种声音，车子停下来以后重新拧动电门重新启动，它又恢复正常。现在把电机打开看一下，电机里边会不会是有进水或者是短路了。电机拆开之后发现这个电机里边非常的干净，没有任何进水的痕迹，也没有找到任何问题。没有办法，只有把这个电机还装回去。很多朋友们说这个肯定是控制器的问题，换一个控制器就能解决。虽然我没有换控制器试，但是我确定这个控制器没有问题。就在这个电机准备装到车上的时候，发现这个电机上的这个3根象限有2根已经破皮。从视频中明显看到这2根线已经有打火短路的痕迹。现在用这个胶带把这个短路的给它包一下，现在把这个电机给它装回去。应该问题就出在这个象限这里短路的问题。现在装上试一下，电机已经装好，试了一下，已经恢复正常了。